各位弟兄姐妹平安，欢迎来到在旷野遇见神。我们现在在旷野当中为各位查考经书。我们今天是第16次查考箴言。那我们上次讲到哪里呢？上次我们讲到第11章还没有结尾，最后有一个小尾巴。那我们上次题目是什么？我们上次题目就是义是什么啊？就是告诉我们义是什么？义是神给的道理啊，神给的道理。神能不能违反自己给的道理？神不能违反自己给的道理。他给的道理就是告诉我们他所创造这个宇宙当中的道理。人要怎么符合这个道理，就能够在他所创造的这个世界当中生存，而且呢是有可能是永久长存的。人为什么不能永生？因为犯罪。犯的罪是什么？违反，你说违反神的旨意，真的是因为我们啊，比如说是我们跟爸爸妈妈，或是先生跟太太好了啊，先生跟太太，先生定个规矩叫太太遵守，太太就不服，说你定什么规矩，我偏偏不守，所以他就故意违反。那我们跟违反神的旨意是罪，是这样子来的吗？各位弟兄姐妹啊，不是的啊，神定一个律例给我们，是要我们遵守，是有他的目的，有他的原因的。如果我们不能遵守，那我们就离开了这个义的道路。离开了义的道路，那是会有后果的。不是神来惩罚我们，而是我们一旦去违反了这个义，就不能啊符合这个，就是不能符合这个神所规定的道路。就像你叫火车在铁轨上行驶，对不对？火车在铁轨上一直走一走，都可以走非常非常远啊，都不会拥。如果说是一个环形的大运输路线啊，比如说是大城市的一环、二环、三环的地铁，它可以在上面，只要有电就可以一直走，永远不会啊跑掉、出轨、坏掉。但有一天这火车说：“你凭什么要给我订这种东西？我一定要出去看看。”他就想说：“我要这里啊！”当然，一般的电车、火车是不能这样，但是我们讲人嘛，人会犯罪。神给人定了一条路，他说你在这个路上走都会安全，他说我偏偏不要，我要走到旁边去看看啊，这就犯罪了。犯罪是有后果的，不一定是神来惩罚你。像亚当跟夏娃，是他犯了罪，他不能留在伊甸园里头的，这是惩罚吗？从我们的角度来看，这或许是惩罚或是管教，但是在神那边呢，有没有原因呢？我们不晓得。总之是犯了这个罪就不能留在这个里面了，于是他就出来，就没有了永生。可见我们按照神的道理去过活，那就是义。那我们自从犯了罪以后，亚当夏娃犯了罪以后，我们一直在地上生活，我们有没有可能再回去啊？有可能的，这个就是义的道路。当然我们就坐在箴言讲，我们世上讲义人，义人不一定是完全符合神的义的，但是呢，神也给我们告诉我们说，义啊跟恶啊，那是你站的位置，你的立场，你的立场是向义还是向恶？我们之前有讲过嘛，你要向义，那你就是义人；你要向恶，那你就成了恶人了。好，我们今天继续啊，来看几节。好，上次我们还讲了道理，就是说，你看。告诉你这个箴言就在这讲这个道理，什么道理啊？啊，他讲的道理好像有一点是违反人的道理。他说什么？上次讲的失散的却更得以增添，好施舍的得丰裕，对不对？你喜欢失散，你喜欢施舍给别人，你怎么会越来越有钱，越来越富裕呢？这是违反人间的道理了吗？对不对？你把这个钱都施散给别人了，但是如果你不这样做的话，你成了一个小气财神，你想把财都拽在自己手里的话，哎，那是有另外一种后果的。你所在的地方经济就不流通，大家都越变越穷。有的人饿了啊，就活不下去，在这个地方他就搬到别的地方去了。你将来要的生产力、劳动力、经济活力全都没有了。我就发觉啊，这个箴言你实在是讲的是按照神的道理告诉我们，然后只是有的时候我们不能明白那个道理，不能明白道理怎么办呢？就把它化作一言一言的训言，或者说像这里的箴言，我们按照箴言活下去，可不可以啊？那就可以，那就成为义人啊。
我们就是这样，我们立场就站在义了。那今天呢，我们要继续讲几节，讲哪几节呢？从27节一直讲到31节，11章的27到31。然后我们讲完以后，我们接下去会讲今天的主要主题是12章。但是从11章的这个27节之后呢，就已经开始告诉我们说他其实要讲的是什么。好，那么别的不多说，我们就先把这个经文打在荧幕上，由我来为大家来念。请箴言11章27节，恳切求善的就求得恩惠，唯独求恶的，恶必临到他身。倚仗自己财物的必跌倒，一人必发旺如青叶。扰害己家的必承受清风，愚昧人必做慧心人的仆人。一人所结的果子就是生命树，有智慧的必能得人。看哪，一人在世尚且受报，何况恶人和罪人呢？阿们，哈利路亚，感谢赞美主啊！这里就告诉我们，你看又是箴言，对不对？又是道理了还是怎么样？但是他是以箴言的形式告诉我们，他说27节，恳切求善的就求得恩惠，唯独求恶的，恶必临到他身。啊，恳切求善的就求得恩惠，你求善为什么会得恩惠啊？恩惠是我们想要的吗？是我们想要的。你要是恶坏事临到你，你要不要？不要，对不对？所以我们大家都想要恩惠，我们不要恶事发生在我们这里。但这里箴言告诉我们说，你想要恩惠啊，那你要恳切求善，恳切求善的就求得恩惠。诶，为什么？我想要 favor， 我想要比别人更好，那我不是应该去看能不能侵占别人的啊？这里有地上捡到钱，那是别人的损失，我的进项啊，凑合一叠钞票，哎呦，好几千美金，你是揣在兜里呢，还是说你想办法找到失主呢？其实按照我们的这个意啊来讲的话，应该要想到找到失主，因为那个人只是一不小心掉了钱，他或许钱有正用，所以我们怎么样？我们应该去啊，把这个钱想办法还给失主，要不然报到警察局或怎么样？这个的话，你就是求善了。那求恶的人就想说：哎呀，这个真是天上掉下馅饼啊！这个神赐恩给我，你看。神也知道我赌博输这么多钱，我正好需要还赌债，来这个钱啊，这样我捡到了。所以你啊，如果说你想求的是什么，看你想求什么，同样是一件事情发生在一些人身上，不同的人身上，可能对于一个人来讲这是他求善的好机会，可能对于另外一个人讲这是他求恶求到了。可是呢，很奇怪，为什么他说你求善的就求得恩惠呢？啊，你要求恶的，那恶必临到己身。你捡到了钱要去还赌债，这是坏事吗？啊，各位弟兄姐妹，我告诉你，这真是坏事。因为你如果说你拿了钱去做这个恶事的话，还赌债，你真的是这么轻易就还赌债吗？这个不就带你回到赌场去了吗？你就暂时没有讨债人的压力了吗？没有讨债压力，心里过得轻松，你不把这个事情当做一件教训，那对你来讲会是什么样呢？是不是以后还继续的赌呢？啊，这个给你的钱真的是钱吗？还是油呢？浇在火上呢？啊，是不是？但你如果是一个善人的话呢？啊，你是求善的人，你帮助了别人，也许那一个人他就是一个，也是一个善人，他不小心掉了钱，这个恩惠就还到他头上来。他得了恩惠，他把钱拿回来了。那将来呢，有没有机会？第一个，有很多种可能啊，有很多的可能。比如说你得到好人好事的报答，或是说将来他逢年过节他记得你的恩惠，他来送礼，也很多种可能。但是你要说一定恳切求善的一定啊，那唯独求恶的恶必临到他身，这个是有这样子，谁来让这些事情发生呢？所以我们就发现一个事实啊，这如果有神在的话，这一切皆是有可能，这个话就很真实。如果没有，世界上如果没有神的话呢，那箴言这个道理啊，就不一定能站得住脚。那我们想想看，我们是不是啊也知道这个道理？
其实在我们没有信主之前，对不对？你有没有听过，小时候我们听过善有善报，恶有恶报，听过没有？那时候啊，你的这个爷爷奶奶告诉你的时候，他都不需要解释，他就告诉你恶有恶报，善有善报。我们听我们就记住了，恶有恶报，善有善报。你看今天的世人啊，是的，我们当作我们是世人，我们大家都想要有好报，对不对？大家都想要有这个钱掉下来啊，如果是正常的升职加薪，好不好啊？大家都想要，你去问，很少人不要。可是你要问说，哎，有一个机会升职加薪，可是你要去作恶，你要把你的同事给害了，啊，有没有人会说啊？我有，好，我一定马上去做。你给我一个方法，哦，原来我知道这两个在老板面前，我跟他是竞争这个职位的，我想办法把他害了，我把他栽赃了。会不会有人这样做呢？会，但是大多数人，你去问他在公开的地方，他说他都大家都说不会。大家其实知道，心里明白，知道有些事是善，有些事是恶，恶的事就不应该做，善的事就应该要做。比如说是良性竞争啊，我们把本职工作做好了，对不对？我们就取得晋升。那另外一点是说，可能也是啊，没有那么坏的啊。我们可能送一些礼给老板了，这些会做，但我们人的心里啊，我们就有一个良心存在。这个良心是怎么来的呢？知道要应该要做好的方面，然后来得到好报，不要去做恶，恶人会有恶报。我们好像隐隐约约从小的时候就知道，有人说啊，是因为教育，然后你刚刚讲了吗？爷爷奶奶告诉你的，有人说是文化，有人说是法律。法律也约束你，你不能去随便害同事，害同事被人家查到，这个是你要吃官司的啊，公司或者是他同事可以告你。但是真的是这样子吗？其实啊，在不需要有这个文化教育的社会里面，人们也知道，啊，看到一个人受伤倒在路边，即使是一个啊没有文化没有教过的人，野蛮人啊，甚至是食人族，看到人倒在路边，是不是想说我赶快把他吃掉？不是，他们第一个想说看他有没有救，能不能救他啊？这个是神造人的时候放在人里面的良心，我们有良心的啊。所以这些事情一切皆有这个可能的时候，这些事情是可能的时候，是因为有神，有神就有可能。好，我们来看一下弥迦书六章八节。弥迦书六章八节，为什么我们要求善啊？弥迦书六章八节，世人呐，耶和华已指示你何为善，他向你所要的是什么呢？只要你行公义，好怜悯，存谦卑的心，与你的神同行，是不是？原来神已经指示我们何为善，而且是告诉谁？告诉世人，不是告诉祭司、长老、法利赛人。而是告诉世人，所有的人，其实这个世人是指以色列人呢，还是说这个事情其实是告诉全世界的人？我相信神已经透过以色列人再把他这些事情、这些道理讲给其他的人，所以这些事情是告诉全体世人的，告诉世人什么叫善啊？神所向我们要的是什么呢？要我们行公义，该行的行，不该行的不要行。你害同事不应该行，努力工作是该行的，这样子我们知道我们要在什么事上行上前，我们都要取得公义，公义啊，要好怜悯。有人倒在路边了，你是去踹他两脚，哈哈哈，你倒在路边，你想想看，有一天可能换作是你或是你所爱的亲人家人倒在路边，你希不希望有人帮助呢？啊，所以一个有怜悯心的这个世界，一个地方，一个社会，那真的是神心里所想要的，是不是？神已经指示我们，我们必须，哇，这个鹰看到没有？还是呀，在我后面，好有趣哈。我们应该行公义，好怜悯，好怜悯，而且呢，要谦卑，要谦卑。谦卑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你要看人，
你要知道，你不要看自己比别人大，要看别人和自己一样的重要，甚至更重要。我们明白神的心意，我们就明白神的心意，知道他也是神所造的人，他完全不是说就是我们一定比他们大，自高自大的人神是不喜欢的。与你的神同行啊，这个对外邦人就比较难解释了。但是与我们的神同行，就是说他神所要我们做的事情，我们都跟他一起行动。就这样，在今天的世代里呢，我们基督徒所知道，我们一件其中有一件可以做与神同行的事情，就是我们做主的工，传扬主的福音啊，这个就是与神同行了。就是神指示我们何为善，而你去行善啊，恳切求善的，你必得到恩惠啊，唯独求恶的，恶必临到他的身上啊。这一句话就讲这样。然后呢，28节，倚仗自己财物的必跌倒，一人必发旺如青叶。为什么呢？啊，我们这只鸟在那个石头上在叫，待会我们转过去拍那石头，大概率是拍不到它这只鸟。那个鸟呢，它是比乌鸦还要大一点，叫 raven 啊，就 raven， 这种像是比鹰小一点，但是比乌鸦大啊，在那边嘎嘎嘎的叫，听我讲到很好。好，为什么说财物呢？倚仗自己财物的必跌倒，财物是不是可以倚仗的？啊，不要回，马上回答说不是。我知道很多人啊，一听这是哦，这是教会里讲到，这是讲道频道，倚仗财物那不行，不能，财物是不能倚仗的。错，神从来没有这样讲。事实上，我们在箴言讲过，财物是可以给我们方便。财物是什么？是富人的一个城堡，对不对？财物可以保护我们，但是你要是只有倚仗财物呢，那不行。财务可以倚仗，但是不是说永远都可以倚仗的。啊，我们有一句，这个是提摩太前书6章17节啊，他说什么呢？他说不要自高，也不要依靠无定的钱财，只要倚靠厚赐百物给我们的神。他这里讲了一个字叫做无定的钱财，什么意思？你说我们倚仗自己的财物，那财物是在我这边了，我是他的主人了，我可以倚仗他，可以用他来做事了。但是真的财物在你家就是你的吗？财物在你家就是你的吗？啊，你说不是吗？财物在我家里或者我的银行户头里啊，各位弟兄姐妹，钱财是无定的。他这里特别讲啊，保罗特别讲，钱财是无定，你不要倚仗这个无定的钱财，不要自高，不要倚靠无定的钱财。为什么？有的人钱放在家里，你把财物放在家里，结果让歹徒知道了，歹徒呢就入室窃盗，有可能把你的家人都给伤害了啊。那这是为什么呢？因为钱财是无定的啊，你今天存在你的家里，这是你的，歹徒把它抢走以后就是他的。这个钱财对你是没有忠心的，这是无定的啊。有可能我们这个时候还可以倚靠钱财，但是下一秒钟钱财就可能成你的祸患啊。你知道吗？说我们知道听到很多很多的故事，你这个戴金手镯的人家就来给你手上来一刀，因为怕拔不下来，一刀啊，反正就把金手镯给剁开了，你的手也遭殃了，是不是？你戴这些项链或是戴的钱财露白了，很可能就成了害了你的东西。所以钱财是无定的，有的时候可以成为你的帮助，你的奸臣，但是有可能成为害你的。而今天在你家，明天就转到他家去，钱财是无定的，所以你不能依赖钱财。我们回到箴言啊，他说倚仗自己财物的必跌倒，如果财物是你唯一的倚仗，你就必跌倒。那提摩太前书说，你不要倚靠无定的钱财，只要依靠厚赐百物给我们的神。神是厚赐百物给我们的，神的国度是永远掌权，神要赐福给你，没有人可以阻止，神会保护你，没有人可以陷害你。所以我们要依靠的是谁？那神已经厚赐百物给我们了，我们有很多的这个
property 很多的东西，有钱，有生活的，这些以前以往的都是神所赐给我们的，我们倚靠神，而且我们现在倚靠神，将来以后都是可以倚靠神，神是可以倚靠的，他不会突然改变，他不会突然消失，神不会突然灭亡。那这是我们倚靠神的原因。钱财是无定的，但是神是永恒的，这是我们倚靠钱，不能倚靠钱财，要倚靠这个神的原因。这也就是后半段啊，义人必发旺如青叶啊，是不是？倚仗自己财物的必跌倒，但是义人必发旺如青叶。青青的叶子，看这个树就知道啊，这个树叶子都是青的，很好，它可以继续活好久好久。义人就是这样，像青叶一样，可以继续的发旺，越来越旺啊。但是呢，29节又说，扰害己家的必承受清风，愚昧人必做慧心人的仆人。扰害己家的，就是清风，就是什么呢？啊，就是一风过去就没有了。有没有人会扰害己家？你说人都是自私的，对不对？啊，当然是保护己家的啦。谁扰害己家？有，谁是扰害己家？扰害己家就是说，比这种保护己家的还要更自私的那种人。他在家里，他都是更自私，他只为自己啊。有的时候，一个家庭，大家庭里头弟兄姐妹多了，弟兄姐妹不齐心啊。照说一家嘛，跟父母同一家，大家应该是啊，为整个家族好。有人呢，就说我是我，我哥哥姐姐弟弟妹妹，他们是他们，甚至我爸爸妈妈都是他们，我只要为自己好。这种人就是扰害己家的，什么都得不着。你说啊，为了眼前的利益出卖自己家里人，勾结外人，从外人那边得到好处，但你要知道，外人给你的好处就是一时的。你现在被风吹了，哎，好凉快啊，风吹过去了，下面是什么呢？下面可能就淋来一阵雨啦，或是风突然就没有了，你就只能在太阳底下晒着，是不是？啊，清风也是这样，一阵就过去了。好，愚昧人必做慧心人的仆人。有没有慧心人当作愚昧人的仆人啊？有，怎么没有？有，我们看了很多这个剧吗？电视剧什么的，我小说也有写啊。这个富二代啊，有钱，他雇了人，他雇的是最聪明的人，他自己不必上耶鲁、斯坦福。他说：“我为什么要上这个？我上不了耶鲁、斯坦福没有关系啊，我可以雇一些耶鲁、斯坦福的人啊。”啊，是可以的，但是呢？真正一个，如果这个老板是愚昧人，他的仆人是慧心人，这个很就是很有智慧，又心里又很聪明的人，这个情况很有可能有一天就掉过来。你不可能把一个有智慧有聪明的人永远压在你的下面，他来这边啊，用你的资源学习了，将来有一天他在行业中找到更好的方法，就能够赚比你更多的钱。所以啊，终有一天啊，不是说一定马上每一个时刻，但是愚昧人，你只要是愚昧的，你不可能永远做他人的主人。有一天，啊，你必要做慧心人的仆人。啊，然后30节讲说，义人所结的果子就是生命树，有智慧的必能得人，有智慧的必能得人。我们很清楚，一个人啊，领导。他是有智慧的，别人愿意跟从他。你愿意去跟从一个根本什么都不懂的老板吗？啊，比你还要笨的老板，不愿意，对不对？第一个，你觉得不受尊重，而且他根本不知道你为这个组织、这个团体、这个公司所贡献的是什么。啊，所以我们不愿意去问愚昧人效力。愚昧人效力，有一天他把整个公司团队都带到沟里头去了。对不对？所以我们会愿意为这个啊有智慧的人，所以有智慧的人他能够得人，他有一天他出来要能够做自己做老板的话，很多人愿意跟从他。但是呢，又30节前半段所讲的智慧人啊必能得人，但是义人所结的果子是什么？生命树。我们讲到，如果讲到生命树的话呢，啊，这个就是讲到说哪里？天上，
天上的神给我们永生，一人所结的果子就是生命树，这个就是神直接把他的应许告诉我们。这些事情如果没有神就根本就不可能，有神，神告诉我们说一人的果所结的果子就是生命树。你要做个义人吗？要做。有的时候在世上你做义人啊，不见得像那个恶人，他看到个好处就 jump on 一个好处，就得到各种好处，有的时候是要吃亏的。但是义人的吃亏是会让他结出生命树的果子，就是说得到神喜悦，有永生等待我们。所以我们宁愿做义人，宁愿吃亏啊。有人说基督徒如果说没有神，没有神的应许不能成真的话，那我们比世人更可怜。为什么？我们要十一奉献，我们礼拜天不能出去到处去玩，是不是要去教会里面敬拜神？但是如果说我们为了成为义人，我们为什么呢？因为我们就想结出生命树的果子来啊。阿们，就是这样子啊。三十一节就告诉我们啊，题标题来了啊，三十一节告诉我们说，看哪，义人在世尚且受报，何况恶人和罪人呢？义人是也受神的管辖吗？是的，义人受神的管辖，他结出的果子就是生命树，是不是？生命树，义人都受报，义人结有结果子，义人也是在这个神所给我们这个创造的世界中按照神的法度去生活的，所以义人受报嘛，义人受报，义人受报的报的不一定，这个受报不一定是坏的报啊，是好的报。你能结果子你就得生命树，好报。但是呢，恶人和罪人呢，想想看，恶人和罪人他们能得到生命树吗？他们前面刚刚讲了，求恶的你就怎么恶必临到你自身啊，啊，扰害己家的必承受清风啊，是不是？这都告诉我不要去做恶，恶人也受报。所以说今天我们这个标题啊，就在这里，这一节就告诉我们今天的标题。我们今天的标题是什么呢？进入十二章也是讲这个。进入十二章我们所要讲的题目就叫做有报应有报。有报其实就是说括号有神，有神有所以有报啊。那我们现在呢就要进入第十二章，那我们现在呢就来读一下今天十二章的经文啊。我们今天先讲前六节啊，看看有时间再继续讲到十三节。我们先讲六节，那现在就把这个经文打在荧幕上，由我来为大家来念，请。箴言十二篇第一节，喜爱管教的就是喜爱知识，恨恶责备的却是畜类。善人必蒙耶和华的恩惠，设诡计的人耶和华必定他的罪。人靠恶行不能坚立，义人的根必不动摇。才德的妇人是丈夫的冠冕，宜修的妇人如同朽烂在她丈夫的骨中。义人的思念是公平，恶人的计谋是诡诈。恶人的言论是埋伏流人的血，正直人的口必拯救人。阿们，哈利路亚，感谢赞美主啊！我不知道各位弟兄姐妹喜不喜欢被责备啊，被管教啊。在我小的时候啊，常常啊被受责备啊，老师常常指着鼻子说：“你这个孩子怎么这样子？这个作业这么潦草，你根本不用心。”真的是讲一大堆。是不是真的？就也是真的，但是呢，有没有原因呢？有各种各样的原因了。但是老师不会听我们解释了。但是我们是不是值得被管教？我们是不是真的有错误？也是有错误。我确实是犯了潦草、粗心这些错，所以老师责备我们啊，这就是责备了。那各位弟兄姐妹，你喜不喜欢受责备？我相信啊，没有人喜欢受责备啊，大家都是不希望受到责备吧。他希望说被称赞，对吗？可是他这里就告诉我们说，你要恨恶责备的却是畜类，你要喜爱管教，就是喜爱知识。我们为什么会喜爱管教啊？不是我们真的喜欢被人家指着鼻子骂的这个原因，而是说我们受管教，我们是可以得增进的，得好处的。这就是我们
要这个喜爱管教的原因，不是说我们有被虐狂，而是说如果我们被管教了，我们会有好处的啊，会得到知识。是啊，这就是上学的原因，不是吗？被管教得知识，因为你是因为喜爱知识，所以你也喜爱管教。今天管教我了，表示喂，又发现我有什么地方做得不对了，对不对？今天呢，有的时候你去求学一门手艺的时候，如果你的师父啊或带领的人对你一丝就是根本不搭不理，那你今天来这边度就是混日子了，就度过时光了，白白度过时光。反而我们喜欢说人家能指出我们什么错误，告诉我们怎样做才是对的话，这个就是告诉我们我们要得长进啦。所以各位弟兄姐妹，你喜欢得长进吗？喜欢。但是如果因此要受责备呢？哎呀，没办法，那我们也喜欢这样的管教吧，喜欢这样的责备吧，对不对？一个人如果对任何管教都不喜欢的话呢，像是什么？是啊，野生动物嘛。动物你真的管教它，像我们家的狗啊，有的时候也不懂啊，它就不懂，它只能因为怕这个管教，它就不去做某些事。你叫它因为从管教中知道说，哎，主人的心意什么，它对它来讲是很难理解的。所以说呢，恨恶责备的却是畜类了啊，就是畜类。然后呢，第二节，善人必蒙耶和华的恩惠，设诡计的人耶和华必定他的罪。这个就是我们刚才讲的，今天的题目是什么？有报，有报应的啊！善人必蒙耶和华的恩惠，耶和华神啊，就必以恩惠来报答善人。有的是在现世就有报，有的在现世并没有报，要等到来世。不管怎么样呢，神记得我们所做的一切事情，神知道我们所做的每一件事情，他就必定能够按照我们所该得的恩惠啊，会加给我们的。但是一个设诡计害人的人，害人的人，那怎么办呢？你害的人是谁呢？我们刚刚讲说不要自高，不要自大，为什么？因为我们讲所有人都是神所造的，我们所害的人是谁所造的呢？也是神所造的。你不要以为想说啊，神只爱我，神特别爱我，所以我可以去做任何事，我可以伤害别人，神也不会处罚我。不是这样的，各位弟兄姐妹，不是这样的。我们是神所造的，神爱我们，但是神也爱所有的人。如果我们今天去伤害别人，我们设诡计去害人的话呢，耶和华必定我们的罪。这样子，为什么？为什么要定我们罪？不是神喜欢定我们的罪啊，而是我们去设了诡计害人的人，那所害到的人也是神所造的，神所爱的，是不是？如果说有人啊，你想想看，如果说你的孩子到学校里被同学打了，你会说没关系，我的女儿随便打啊，我还是喜欢你这个打人的小孩，你会这样子吗？不是啊，你一定要去报告老师，让他得到管教，让他得到长进，让他以后不要成为一个喜欢随便打人的孩子，是不是这样子呢？哎，真的就是这样的啊！所以我们要长进，要能够受管教啊！你如果说你设诡计，那神会定你的罪。怎么样可以避免这种以后耶和华定我们的罪呢？我们再次受管教，我们不要做恶人，我们要做一个善人。这样呢，我们所得的就是恩惠了，是不是？好，我们再来看第三节，人靠恶行不能坚立，义人的根必不摇动摇。什么叫恶行啊？恶行有很多啊，比如说你抢夺人的，伤害人，勒索，逼迫，挟制，欺骗啊，现在欺骗也是很厉害。现在很多人就是你知道吗，他们要赚钱怎么赚呢？电话诈骗啊，网络诈骗，诈骗成了这个世界上赚钱很容易的方法。你诈骗到一个傻子，一个呆子，对不起，我不应该说这话，但诈骗到一个人的时候啊，你诈骗到一个人的时候，你所得的可能是他一生所积累的啊。常常听说有人被诈骗好几百万，好几百万啊，
啊，你要工作多久才能得好几百万呢？但是你诈骗可能短短的几个礼拜、一个月，你就诈骗到好几百万。啊，那这些事情你想想看，你是不是，这是得财好快速的方法嘛，对不对？啊，诈骗是好的吗？各位弟兄姐妹，不是的。你要是设诡计，你要是有恶行，不能坚立啊，你一定立不住。你用这些不义之财，你所得的不义之财，用诈骗、用抢夺所得来的这些财物，绝对它是一个，绝对是无定的钱财，将来可能是害了你的钱财，将来可能是法院因此而定你罪的这个钱财，所以绝对不能，你靠这些钱财是不能，好，靠这恶行，你所行的恶啊，欺骗啦，啊，就是绑架啦、勒索啦，这个各种恶行啦。绝对不能坚立的，没有人可以持久的。所以你看很多小说，或者是说这个一些这个影剧作品中，他说我们做了一辈子这个刀头舔血的生意，最后要怎么样呢？我要金盆洗手，我要不干了。他有一天他能够混到金盆洗手，可能他就平安了。可是也有看过金盆洗手以后还是被人家来找来算账，仇家找上门来算账，那怎么办？为什么？因为他靠恶行嘛，他靠恶行，他就不能坚立的，啊！义人的根必不动摇。义人的根是什么呢？义人的根啊，就是人和神对他的喜爱，啊！附近的人、他的邻居，还有世上很多人都知道他是义人，因此呢，喜爱他，神也喜爱他，这个是他的根基，这个根基不会动摇。就算是人有些动摇了，但是神必定就是不会动摇。这个也就告诉你是什么？有报应。这就告诉你有报应啊！你靠恶行，你行恶吗？啊，告诉你，你不能坚立的。义人，你做义人，你的根基不动摇，好事，对不对？好事，是的。第四节呢，就告诉你说，如果你是一个妇人的话呢，才德的妇人是丈夫的冠冕，啊，宜修的妇人如同朽烂。你要选，你要做一个什么样的妇人，或者说你今天是一个男人，是一个弟兄的话，你要选怎么样的这个啊配偶啊？有两个女人，一个是有才德、有才有德，但是没有貌啊，长得比较难看一点，或者不要说难看，长得比较很平庸，但是她有才又有德。那另外一个妇人呢，啊，长得很漂亮，但是呢，也很花心，啊，追求他的人很多，啊，或者他又有很多很坏的习惯，啊，比如说喜欢这个吃喝玩乐，混夜店，喜欢买名牌的，享受这些东西。请问你，如果说你今天有可以追求，而且追求都追求得到的话，机缘巧合，或是说你站了一个不错的位置，你要选的话，你要选哪一位做你的妻子呢？这里就告诉你说，如你看你怎么选，你就必定有报应啊！你要是选一个才德的妇人，就好像你戴了一个冠冕一样，冠冕是什么？是你的荣耀啊！这个真的在人世间就看得到。你年轻的时候选了一个才德的这妇人，不见得有美貌啊，非常大的几率，你不到中年之前，你就已经得到这个荣耀了。你的事业有成，你的家庭被你的妇人管理得很好，你的儿女很有教养，你得了荣耀。反之，你为了看这个外貌协会吗？你就选了一个妇人，但是这个妇人让你宜修的，那你所得到的是什么呢？可能就是得到绿帽子了，可能就得到家庭破裂、婚姻破裂，因为你觉得你在这看这个妇人的时候，你觉得她美貌，你可以什么缺点都可以容忍。但是呢，真的什么都能容忍吗？不能容忍。过了几年，你就发觉受不了了，这婚姻又破裂了。他去招蜂引蝶的这些东西所带来给你的烦恼，好，甚至绿帽子，你就再也受不了。这个就成了你什么？如你骨中的朽烂，在他如同朽烂在他丈夫的骨中，就是你骨中的朽烂，非常非常的痛苦。好，所以真的告诉我们，这个就是有报应，而且报应来得很快啊。不用等到来世，今世啊，你半生之间就可以看到这个报应。
然后第五节说，一人的思念是公平，二人的计谋是诡诈。什么叫一人的思念是公平啊？一人的思念就是我们常常在想，怎么样才叫做公平？你怎么样待人处事叫公平？你有好几个孩子，你要怎么样对待他们才叫公平？你开公司当了老板，你要怎么样对你的员工才是公平？其实你知道吗？公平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你要去做，你要去思虑的。这是告诉你，艺人的思念是公平，你要常常思念公平，做个艺人的话。但是恶人呢，他花的心思就计谋，就是诡诈，怎么样赚钱，怎么样可以占别人便宜。艺人常常想就是只是公平，但是恶人却常常想什么是诡诈。诡诈可以胜过别人呢？有的可能，当然有可能。战争需不需要诡诈？需要诡诈。但是你能靠诡诈行一辈子吗？其实我告诉你，就是再聪明，也有一天诡诈的路啊，是你走不远的。你说为什么历史上中国历史上最聪明的人可能是诸葛亮？对，但诸葛亮最后怎么样呢？他靠诡诈能够，他靠兵法，他靠这个什么能够上知天文下知地理，能够导致他复兴汉室吗？还是不行。最后就是让他出师表这个鞠躬尽瘁死而后已，是不是？诡诈是不能够让我们翻身的，特别是那种不仁不义的诡诈，你会结下很多的仇的我们不能靠诡诈一直能够的成功。你假如说靠诡诈，人家这个名声之在外的话，人家知道你是诡诈的，都要提防你。不要以为诡诈就必定能够让你这个怎么样，一定能够让你发达，能够让你一时从此以后都横通，不是的，不行的。诡诈是走不远的，让你成了恶人啦，对不对？好，我们再看六节第六节时间也不多，可能就这样。今天最后一节我们就要来结论了。第六节，恶人的言论是埋伏流人的血，正直人的口必拯救人。恶人的言论是埋伏流人的血，什么意思呢？比如说我们常常在看辩论比赛，就我们刚刚看到美国这个总统辩论，其实他们的辩论是什么？找到对方的缺点加以攻击，甚至你真的很聪明的话，你的言论你可以给对方挖一个坑让对方陷在这个坑里面。真的是这样的，让对方陷在坑里面。那这个恶人的言论你说美国总统你讲他们是恶人吗？对不起，我必须讲这个真的是从事政治的大概不会是什么好人但是呢，有的时候我们必须出来一些怎么讲勇士为我们征战的，那就必须要行恶了那不管无论如何，但是箴言讲的是恶人的言论就是埋伏流人的血，他要为别人挖坑，要抓住人家。所以这个辩论你常常是抓人画饼，所以就如同像流人的埋伏流人的血一样的。正直人的这个口必拯救人。你的正直你是怎么样呢？你是要把人带出坑去他如果说做坏事成了恶人，我们劝导他是怎样，我们叫他以后不要再行恶了，让他明白这个世间是有神的，神的叫告诉他们说恶是有报的，神会报应的。所以让恶人不要再成为恶人，恶人可以回转成为义人，这个就是拯救人，是不是？我们向人传道，让人知道这个世界上你可以依靠的并不是钱财，并不是只有那些就是功过的这功名利禄钱财，让他知道说其实我们要认识这个世界乃是有神，乃是有神，你真正能够依靠的是神，而不是这些无定的钱财。好，今天的话讲了两段讲的也并不是很快，但是呢
我们今天真的是告诉大家十二章啊，要讲的就是其实箴言里有很多，他是怎么讲一步一步带进来的。他到这里就告诉你说，哎，这个世上有些事情就是有报应的，告诉你的神的话语放在这里，你信呢，信或不信在于你，你信的话呢，啊，这个有的时候可以避的坑我们可以避过，我们可以早早的走上这个义的道路，我们可以得蒙神的喜爱。你若是不信，你要行恶，那也必有报应等着你。不是在今生的话，大概率很大的概率今生就会有报，就算不是在今生的话，来世也会有审判。好，我们今天讲到就到这边，但愿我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天父上帝的慈爱，圣灵的交通与感动，常与众人同在，从今直到永永远远，阿们。感谢主，赞美主，荣耀颂赞都归给我们的主，阿们。愿上帝赐福给你们。那么今天呢，在这个地方风有点大了，但是我们看看，就在原地看看四周的风景都是蛮不错的。我们下周再见咯，拜拜。